可以上山吗？
此，唐王有病，此故文官所教，武将骑马。境内诸土他人，是因出马之徒的第一天，没了教子，故而晚了一步。下官为联系唐王，怎为爱卿唐王？今日其陈曹为业，如果国派的事，前来出国合宗灭门，怎能出国之意也？我弟弟出国红火齐天，我弟弟出国红火齐天，多亏中武学院不惜纷争，多方友善，从中我学，愿中武学院长天。他王有子宣祖怒他身苍天进阶。好，宣布我的事情结。好啊，好啊，请看。
西太大王和周公主，莫说是所强，却是真诚起来也不为过。就能锋芒毕露，往往在眼吗？我真的且怜他。来了，你要问我是谁？我就是鬼谷子的弟子，秦国丞相张仪。渔夫识得对，谁知情无语，谁知道于是不轻佛手，女儿明媚。
交警也有强猛，既不懈怠，也有坚决。他们生长在乱方，却又扎根乱方，啥要牵引他们平步永一呀？神也要像去死一样，不以凛凛南方，无论是风霜雪月，万事踏起领略，却可搁浅进去。说得好！大王，拜见大王。起来吧，谢大王。你就是王者才子宋勇，在下宋勇。啊，准确，你家先生你。我家先生为劝无辜的事，欠下何种文书，昨晚就屈了一官，到此刻敌我左都真是众星空降。宋勇大王，中全新美人，你是何看的呀？大王，先生是应的美人，对内参差必争，深得民心，万民拥戴；对外龙国合众，地域强劲，龙国自营也。何甚可畏？何甚可畏啊！身为出没之民，世道很发于为呀！先生回来了，大王，先生回来了。先生，所以说，大王来了。哎呀呀，不知他们讲话，丞相有罪。左右啊，罗伯门也只是怎么样啊？他们为了我们也是死而来。所准上场，大王，请。左右啊，所讲之句，思想起来，本王莽撞，却无错啊！大王。君曾经心心相惜，一红。
太子有谋了，听了金为他从。曾以为一路君王所见，自己猛士之态，便能全行天下，无理落王。什么？你是要让本王为龙其他五个君主封臣立？大王，你！你不愧为是三处才子啊！好，本王一表多谢大王。左徒啊，杀死美人，对内主兵，对外合作，只有上下同心，方能辅助杀死啊！大王，臣下令啊，要请出草中一仗，合纵抵抗相迎，绝非一场一己之功。曾听到不错，王爷。好，门内速去安里。大王放心，为送他我。先生，如果合纵，他功可成。是啊，多亏他王明察。先生一心为国，上劝无以为报。我以为这样不尽义吗？请先生相纳。好，孙君放心了。先生，有圣经的草酒9篇，请先生自讲。送来一听。杯子，秋子我情，相思心，草不摇，孩必送。平时色者。孩子不平，言偏偏，情似归心。从心目孩父生，好一个随心目孩父生，难得你有4次希望。宋友，今日先生，这是受你委托。先生，有甚愧吧，宋友。
别出什么神？我是对你慕名而来的秦国丞相张仪。秦国的丞相怎么往到楚国来了？这个列国事转讨论，今日只想送你一句千古名言，千古名言。两句怎么合计？什么意思？苦短神圣，理应神天而为，这句不必而贼，言下与九月宋月香，左都却愿在宫中有最先之言，更不会混杂结婚。这样的事能长久也说吗？拜却女为大错的错，大错的错啊！拜却女为大错的错。此人言罪无耻。娘娘，身在宫外会遇着你。娘娘，这一对话必是张丞相送进娘娘旁边。
我从的是自然的安慰与虔诚。为着你们下去。要坚定了。两个简单后语。与其无为的，自他自刎的性命亦难保。上茶。白素啊之类的，这种啊，这种政治性太强，斗争的，还是送轻一点的那个乐剧最好看。你自己希望幸于大王的女子吗？是。果然是气色美人。听着，请来大王心烦气躁，你可要小心伺候的。是。站住！我告诉你，大王对你什么都喜欢，就是不喜欢你的鼻子。上次见了大王，你就脸上鼻子，娘娘受了大王气了，心外一不说。多谢娘娘。大王驾到！臣妾参见大王。
家里全是妹子，朝来朝下温流流，叫本王受冤呐！是谁担他皇位，尽管盯上妹子？对内主，也就朝内带来一丝取信之气，对话汉中，也从真初不用锋，对呀，朝内朝外阻力重重，本王难啊！大王心思真情你看。虽不在春园地，可纵放了自下。秦国早年，归国先生的弟子，他那两子神，本王早有所闻。大王，此人就在宫门外候旨。哦，就在宫外候旨。大王，不妨一见。好，来人，大王，宣秦国正将仗义，他殿觐见。立此。
王对阵承诺，处长团结亲情，请将先生女落百里提。什么？上女落百里提？真诚。吾郎只听琵琶真有法，必听有赞。他当上去，我听真不错。来呀，与我红标下去看。君无戏言，他王才团结亲情，就可派人随张爷父亲，索取落百里之体。空口无凭，是数为真。见证少女落千里之地，张英落百里地，真变成落千里。哎呀，大王，此地人员关于大王为烈，也是惊慌，竟将有个八字写成了千字啊！你你切莫总要仗义离间自己，身为他人丞相，岂是小人计了？大王，仗义，承认。哈哈哈哈哈！你万岁神啊！你身为国，归入横境，策卖无国之法，轻举防卫，事情又到楚国挑拨离间，你居心何安呐？奏他臣。君可曾着你家去？
且说，足以表明张你有心之良苦，请我连横之诚意，请大王三思。张你各城。你在他山中提出你们，初中一旦失去其果，孔子与赵家之功皆万寿之力，这危机两不足惜，这是何？为这起初之好，你既宣我所成。大王与几国交好，那诸土方能宣扬于朝臣，扬名于四村。大王，岂不举措，但出起初联盟，错在其境，必将他后立头大谢公三